画风景的不一样，因为很多画风景的画家，他可能还是针对一个客观物象去描绘，但是侯老师他不一样，他可能慢慢在风景里面找到他自己心中想去说的一些话，他把风景符号化了。可能进光的时候，我可能看到他是用手工非常扎实的这种技术去表达，但是当我们推眼看的时候，就好像是在画他身上的每个细胞。何老师您好，是这样的，就是我们现在在做一个关于华农人的一个采访，有些问题想要问问您。然后就是首先来到华农之后，可能就是从一个画家，然后又多了一个身份，就是一位老师。那就是在这种教学的过程中，你觉得从学生身上就是学到了一些什么，或者是对于一种教育的思想，可以说一下吗？这个问题，因为来到华农之前，我就是一名老师了，而且已经当了10年了，算是比较老的教师吧对于关于艺术教育这一块，然后我和学生之间的这种沟通和互动，我觉得还蛮有意思因为学生呢，他们最初进来以后呢，他们没有太多的这种理论基础，也没有特别熟练的这种技术基础，但这个都不重要，因为艺术教育呢，它是一种创新式的教育就是你敢于尊重自己的感觉，敢于放弃一些就是说所谓的就是说陈规和陋习那么我觉得画出的画呢，它一直会很新鲜因此呢，我就通过这么多年的教学呢，就是说我一直能在学生那儿找到很多灵感，这个是特别好玩的事而同时呢，就是说我也希望我能给我的学生一个特别宽松的这么一个思想的环境，自由的我希望我的学生他们是多元化的发展，而不是被一个模子里面反复复制的这么一个效果。知道就是您从大概是很早之前就从新疆来到广州了，然后这期间可能会有一些文化上面的差异和地域的那种迁徙，会有个磨合的阶段，然后可以说一下当时的感受吗？可以。其实这个问题是困扰我很多年的一个问题就比如说我从新疆来到广州我所有的记忆和对文化的了解，都是属于那种西域文化。它和这种内地的汉文化没有太直接的关系。因为这个事要首先说一个问题，就是我来自新疆，但是它不是少数民族地区它是一个新疆的一个兵团，就是类似于内地的汉族人，因为政策需求他们要到新疆去支边就是来自这么一个群体，汉族人群体但是呢，它也不是这种纯粹的内地的汉文化，它也和当地的文化发生了这种交叉就是在我的记忆里面是这种混合的交叉的文化，它既不是少数民族的，它也不是纯正汉文化的东西我对这种东西呢就特别熟悉，因为我是在新疆出生的从我记事开始，我就是对那种来自于五湖四海的汉族人在新疆这么一个非常偏远的地方那么聚集着他们生活，包括它的自然环境，它不同于内地的这种青山绿水因为它是属于西域干旱少水这么一个自然环境对那个环境呢我是特别了解的，可能内地的南方人可能会认为乌尔那儿然后是就是人的这种生存状态是不是特别艰苦这个事对我来说一点都不是问题，我觉得挺好的，挺美好的。
那种苍凉对别人说可能是一种艰苦，但是对我来说，在我的回忆里，它是属于温馨的东西，它是属于温暖的东西。那么当我所有的记忆和我所有的血液里面的文化都是留在当地的时候，我再来到广州的时候，发现与众不同。一年四季，然后树都是绿的，季节变化，气温变化也不是太大，因为在新疆，它冬天和夏天的这种气温变化是几十度的变化，比如说冬天是零下20度，夏天是零上30度、50度的温差啊。那么对于南方对广州来说是不可能的，广州这一年四季都是绿的啊，这个对我来说有一种季节的迷失。在新疆，春夏秋冬非常明确，冬天一片白雪皑皑，秋天一片金黄，然后夏天是绿的，4种颜色。那么到了广州以后，对颜色我是迷失的，因为对颜色的迷失呢，我对季节把握的也不是特别清楚。这是第一个直观的感受。第二个呢，到了广州以后呢，人们认为我是新疆人，其实我又不是地道新疆人，我和少数民族没关系，我只是生活在新疆的一个汉族的这么一个团体里边。那么我又不是新疆人，到了广州以后呢，大家伙又以一种新疆人的眼光来看待我，这时候呢，就是会出现很多的误差，它也促使我就是在文化身份上有迷失的感觉。我找不到我自己是什么人。我的祖籍老家是四川的，但四川人告诉我说你是新疆人。那么我到新疆以后，新疆的少数民族说你们是内地人。那么我再到广州以后，广州人说你还是新疆人。最终我是哪儿的人，然后我没法表述清楚。这个问题我想就说是在我们那个兵团的群体里面，他们出来以后，这是他们一个共同的感受，文化身份的迷失。因此呢，当我被迷失以后，我就越发的，就是说，愿意回望，愿意回忆，就是在新疆那样生活的环境里面的感觉。我对诗意的追求或理解，是用美好的元素，用美好的语言去讲述、去表述一个并不美好的、并不完整的、并不理想化的内心世界。我觉得是每个艺术家都是在自己的作品中会有自己想要一直去探寻、探索的那种话题。就是您觉得在您的作品中的核心是什么呢？你刚才说的问题，我觉得还蛮有意思啊。是的，每个画家他都有自己的探寻。那么我的作品呢，我觉得我有我的选择。最早时期呢，然后可能是画几写实的、轻点的，那么造型对我来说不是问题呢。那么为什么我会放弃一些造型、一些大众所能接受的这种公共形象、非常具体的形象，而去选择一种很多人看不太懂的这种意象或者抽象的东西啊？这个我觉得这个是一种选择，是一种主观选择。我既然选择了说这么一种类似于意象和抽象的东西，那么同时我也是在选择我的观众，就是说我是选择一批对这个东方文化，甚至也对西方的现代艺术有审美基础的、有了解的人给他们看的。我不是因为想画几幅漂亮的画面，然后去来讨好所有的大众，这个不是我的选择啊。我这么追求呢，然后我觉得我是在超越以往，这个是我的想法。老师，就是可能您早期的作品就是写实主义，然后中间慢慢有一个过渡期，就到了抽象风格一点的，然后像从13年开始的时候，又慢慢变回了写实主义，就相当于是完成了一个轮回。那在这中间，就是和您的心境有什么联系呢？情况是这样的，然后应该更正一下啊。最早我是具象主义的，是非常写实的，
因为上学时候比较迷恋新古典主义，对于那种特写式的那种技法非常迷恋。后来呢，慢慢的觉得那种东西呢，它不太适合我，慢慢的就趋向于表现，就是形还在，具体的形还在，然后就是说使用的颜色、使用的笔触会更加激烈一点，更加快速一点。再往后呢，觉得这种表象的形和色，它可能对我的这种想法还有很多束缚，那么就逐渐放弃了很多的这种表象、这种具体的形，进入到一种意象或者叫写意里面。再往后发展呢，可能出现一种相对于以往而言是一种相对抽象的感觉，但是不是完全是最抽象，因为仔细看画面里面呢，它还是有一点点新的痕迹在里边。严格的说呢，就是说就再没回去过，再没回到具象过，而且再往后呢，可能也不会回到具象里面，特别具象里面去了。老师，那我们知道就是在9月份刚结束了最新的那一次画展，然后名字叫做《心境痕迹》，为什么要取一个这样的名字呢？就是它的由来。取决于2个原因。当时也有几个诗人朋友在分析，或者先有痕迹呢，还是先有心境？先有心境呢，还是先有痕迹啊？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应该是先有这个心态，先有这份心境。这份心境呢，然后通过触摸，然后最终他留下了心境的这种状态，这种心理状态。而加之我的画面呢，然后又比较去注重一些肌理的表达，有种触摸感、颗粒感。那么我觉得这种颗粒呢，它这种触摸感呢，它可能就是我内心一种真实的这么一种物化。就是说我的心态，我想什么，我没法让大家用手去触摸啊，那种办呢？我想让真实起来，我就通过我的画面去做。最后做的呢，又是这么一种效果，好像有一种触摸感，它就显得很真实。但是我不是说希望大家欢迎大家来摸我的画啊，就是说它是一种视觉观察这么一种触觉感。这是大概当时就是说起的名字的一个最初想法。一个当代艺术家，他的作品应该是奔着人的心灵去的，奔着人的内心去的，而不是奔着人的视觉而去的。老师，谢谢您的采访，谢谢。不客气，希望跟你多多交流。谢谢。